国进口能源占整体能源的比重为何 ？A 是15%， B 78%， C 88%， D 98%。D 98%了。A 火力发电 ，B 抽蓄力发电 ，C 核能发电 ，D 再生能源。A 火力发电。新北市自2007到2019年间，在经济部县市共推促商节电行动，首创的节电计划，总共省下多少度电呢？省下超过3亿度的电量，相当于392座单森林公园一年的节能量。三亿度电，真的假的？当然是真的啦！县市公推促商节电行动计划，除了有创新节电计划，更联合新北九区的公民行动31项计划，包括新发区早日补助节电公共计划、社区智慧稳定网能源蓝图规划、新电这个及技术辅导团队资讯。新北市节电总局2.0计划，请来邀请新北市青年节电大使到我们家，做了智慧用电推广示范计划。社会台湾计划、社会局、两院及电钢板全串全民出席长举报，台湾计划及多区将会改善计划，另外开发区利用智慧能源管理创新计划，并出借这机关节能设建控制公司，包括公司、工厂、学校、商家、机关、社区、医院、影视节能简单有政府全力一起合作。噼里啪啦在念什么啦？衣服快点换完，出来吃饭了。一起创造节能价值。哎呦，老婆，你不要生气嘛，今天是大喜的日子，我们应该要开心点啊，我们的人生即将迎来新的改变呢。说的这么简单，你也不想一想，电视台办的节能百万冠军，一开始有这么多人参加，说到最后总决赛只剩两个人，这代表你的对手也不是省油的灯哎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一直不断的练习，唯有听到题目的时候，才能像反射动作一样快速的回答，这样我才有机会获胜。到时候我就可以得到百万奖金，变成节能达人、省钱专家，然后上遍各大电视台，走向人生巅峰。100万哎，那我就可以把冰箱、冷气、热水瓶、除湿机还有暖气机都通通换掉，还可以买台电动车。不是，100万你轻轻点好不好？我是省钱达人，这些冰箱啊、冷气啊都用了十几年了，他们就像我的家人一样，有感情，而且这些东西要换，那我得要花多少钱？你凶什么凶啊？你知道我们的家电一堆问题吗？冷气老旧，会结霜，会漏水，我们的冰箱连冰块都结不起来，热水瓶一下就把水给烧干了。修修就好了 ，OK？你都很多能源政策了不起啊，是我的节能省钱，你懂吗？我问你，你知道一度电多少钱吗？你知道夏季电费怎么计算吗？你知道北极的冰川都要融光光，北极都没有地方可以站了吗？我要出门了，你说啊，我要出门了，我还没讲完你就想了。哎，我不想跟你吵了，你理智一点好不好？谁不理智了？节能家电的好处这么多，你怎么就不懂呢？你两个是安怎啊？老看了听你们在搞大细声，妈你来评评理。我们在说奖金拿到之后，我就要把家里的老旧电器都换掉，它就是我浪费，是该换啊，这些东西问题一堆啊。而且，就连我们巷子口早餐店那个铁公鸡老板，都趁新北市推广服务业隔热补助，去装了空气门帘，还有循环扇，现在整间店不用开冷气就好凉了耶。你们看，这台冰箱啊，是节能一级，每个月可以省下几十度电呢。还有，你不觉得现在台湾天气很奇怪吗？要不冷死，要不热死，这就是环保没有做好，天公伯啊，你生气啊啦！你妈说的是大自然的反扑啦！起码光新北市省下的电就够多盖好几座大安森林公园呢。你妈妈英明呢，那些东西哦太旧又不环保，是应该要换了。嘿，墙头草，这是我的儿子的节啦。啊，你起码是你跟他讲啥哈？啊，我跟儿子讲哦，要尊重女性，儿子。你记得回来的时候要把媳妇要买的东西全部都买回来哦。那要等我真的拿冠军再说啊！不要做白日梦，我要出门了，拜。儿子，加油！一定要把冠军抱回来。恭喜二位进入最后的总决赛，接下来的问题都会非常的困难，抢答的时候手速非常的重要，因为这将会是夺冠的关键。好的。请出题。新北市用电量哪个领域最多 ？A. 商业 ，B. 住宅 ，C. 工业 ，D. 机关学校。B. 住宅。恭喜答对。Oh, yes。下列何者是新北市近年来推动的节电计划 ？A. 公益节能计划 ，B. 社区智慧微电网计划 ，C. 老旧设备汰换与智慧用电计划 ，D. 以上皆是。D. 以上皆是。恭喜答对。109年度太阳光电盾购费率北区额外加成比例为多少 ？A 12% ，B 15% ，C 20% ，D 18% ，B 15%。恭喜答对！ Yeah！
即将来到最后一题，我们这两位参赛者实在太强，可说是上知天文下知地理。但是这最后一题我先给点提示，非常简单，完全是拼手速的题目，两位有信心吗？有。好，请问台湾夏季电费超过1000度时，每度电是多少钱？ A 6.41元， B 3.52元， C 4.8元， D 5.66元。怎么办怎么办，他是我白痴耶。你知道一度电多少钱吗？你知道夏季电费怎么计算吗？A 6.41元，正确答案，恭喜郑玉杰成为本届百万富翁，请上台领奖。Yes。老婆，我拿到100万啦！奖金，我已经订好你们家店和电动车了。儿子，你终于开窍了哟。当然咯，来爸拿的。因为电视台啊，后面还会再举办一个生活省电智慧王的比赛哦，奖金也很高哦。我要做好功课，再拿一个冠军。好，耶！电冰箱，电冰箱。